一个星期跟我，今天我们到了山东的济南。今天我想跟你们一起去挑战一下粉丝们给我推荐的山东的美食。Let's go！ 我听说来山东一定要吃一下那个煎饼卷大葱，而且这个煎饼卷好像很厉害，它是山东的名吃，浙江卫视都过来的，在这边拍摄。另外是济南文化和旅游局推荐的一个美食，我期待。 停，这么多大葱，我现在知道为什么它叫煎饼卷大葱。我说实话，它那个味道有一点像，如果你们吃冰淇淋下面那个华夫饼，就是这个味道。我操，每一口都特别特别的脆。你看这里面，哎，它里面放那个鱼是油炸的，然后那个薯条也是炸的，那个饼也是煎的，所以都很脆。加上那个大葱，哇，整个味道都变了。 太好吃了！我跟你们说，我刚才问了阿姨，里面能不能加一个鸡蛋，她说不可以加，因为这不是煎饼果子，有道理。如想随俗，你到什么地方，你就吃当地的菜。嗯，我跟你说，煎饼卷大葱，如果你里面不加那个大葱的话，这整个味道就不一样了，必须得加，必须得加。嗯，我不知道。 我不知道你们是怎么样的，但这种名吃，尤其是这种饼，你就在外面，你就哦，看到阿姨做这个拿一个，然后边吃边走路，是巨舒服的。刚才阿姨问我要不要在里面做，我说我不想做，你就是像边在这个大明湖逛逛街啊，边吃这个，哦，嘴巴里面全都是大葱的味道，对，说过。哎，我跟你们说哦，不是济南吃的特别辣，但是。 它里面的辣有两种辣，你吃的越多，你又会发现，一是它那个辣椒酱的那个辣，二是大葱的辣，所以你吃的越多，你又会吃到那个鱼，确切是什么鱼？小刀鱼。比如说这里面是那个鱼，所以你不仅有那个香肠、烤香肠的味道，还有那个油炸的鱼的味道，加咸菜，但咸菜也不咸，这就是山东济南这边的特色，就叫芸芸。芸芸，中庸厉害。